这部影片要来教大家如何将选择开关复位。接下来进入教学影片。第一步，我们先确认旋钮的位置，指标要能够指向所有程序才是正确的哦。如果指标指向程序以外位置，或是无法指向程序，都代表旋钮安装错误。当我们拆下旋钮之后，可以看到底下的卡扣。卡扣有分长跟短，我们需要将长卡扣对准下方。旋钮上面的指标对准标准才是正确的安装位置哦。复位后再重新确认一下旋钮位置，就完成此次的故障排除啦。以上就是这次的选择开关复位教学，如果有任何问题都可以拨打保固书上的客服电话询问报修哦。